大家好，这是后院棚架重新搭设前的状况。虽然说前后院距离不远，但是种植条件却差别很大。这也是为何拍摄影片有时得依据位置安排，而不单是作物种植为主题的原因。最近因为天气不稳定，因此将工作重心摆在搭设棚架上。因为得搭好几组，也就只能慢慢来。后院的棚架属于狭长型，搭设难度相对比较高，先摸索需要的技巧。如果可以顺利搭设好，前院就简单多了。而在慢慢拆、慢慢想的过程，杂草就伺机而动了。因为多了一些牙管可用，搭设的过程就慎重一点。慢慢调整，也预留了变动弹性。先突破杂草缺口，建立可以站立的空间。除草时，人要往前除草，才不会把杂草踩进土里。尤其这是下过雨后的状况，一旁事先设置好的堆草槽，土壤已经被雨水冲刷下来。这侧边在下雨前已经做简单挖深了，打算做简易的堆草槽使用。而这堆草槽不只是要除草，还要有收纳类原生土。从这拔起的杂草与土壤看起来，原本预计半小时就可以清理完毕了，但是每次来探班监工的隔壁小黑又来了。因为人蹲着，它会一直往身上挤所以只好改成制作堆草槽。虽然这个种植槽感觉约有60公分高但是超过一半的下方空间是藏破碎的瓦片这堆草槽设置在种植槽的中间呢，看起来很突兀不过之后却可以帮忙收纳附近的杂草之外呢，也可以顺道再拉高种植草的地力，因此才会又加入了不少类原生土中间挖深后，看到堆砌在外围的土壤这么疏松忍不住手又痒了，就又移植了青葱只是挖深的过程很不顺手，这大概是因为原本并没有安排移植的流程很多时候都会提醒。事先规划好，可以省事不少由于青葱有抗癌消炎的作用老人家可以吃，敢吃就尽量多吃这是在影片中时常在种植青葱的一个原因另外，因为青葱太多人喜欢之外呢，遇到连续降雨，附近就会来要葱种所以葱种的种法算是可以很快速的生长，这还得进行补拍，神奇的生长进度而有人说只要种一盆就可以吃不完有个简单的方法只要你不去拔它，当然就算没吃完。移植完毕后，突兀的感觉有改善了吗？接续在另一槽进行修正流程改采先移植，再边做堆草槽，就顺手多了。只是这槽内部有百香果扦插苗，全部移植青葱进来，与堆草槽的空间就先搁置移植过程地势比较高，就可以种植深一点。这等葱白往上长出来，葱白就可以有20几公分了。来聊一下类原生土的概念这一旁有屋檐挡住日照比较潮湿的地面，地上还铺有砖头只要简单拉起就可以带走杂草与土壤。至于脱土的动作，则只需要交给堆草槽自动分离只要持续堆叠，就算草活了下来，因为土壤是悬空的，可以很快再次清除而这些比较潮湿的土壤很有类原生土的功用
因此顺道做个杂草利用与地力改善。分享一个简单改善与培养地力的方式，是到山里挖一点肥沃的原生土，或是在大树下找看看有没有树叶覆盖的腐殖土。不方便又想省事的话，也可以去找附近种植良好的场地，跟对方要几把土也行。添加到土里后，多年的微生物好菌可以改善地力。这也是只敢说这仅是类原生土。一开始以为这些土壤是经过雨水冲刷下来的，但是清理的过程发现了很多蚯蚓藏在其中。真正的主因反而是蚯蚓从地底推上来累积的。而关于不长草这件事，就算封闭的空间也不容易。真的不会长草，那地力就值得堪忧了。因此清除完毕后，也只清除掉约90%。这最后的一层呢，真要清理完毕要花的时间会远比清除掉的90%时间还多。目前的状况，个人是已经很可以接受了。虽然说这是自我安慰的想法，但是只要容易除草，杂草管理就算很成功了。而除草效率与再利用，可以让除草这件事变得比较有趣。尤其是不使用除草剂的家庭种植更是重要。如何变得有趣与再利用，算是本部影片想传达的内容。气象预报真的很准，隔日就下雨了。因为有了堆草槽可用，就顺道将一旁再清理一下。只是这地面上的土壤就先留在原地，等有需要用到的封闭空间再清理挪过去。最后，这是多敲进几根牙管搭设好的棚架，至于该如何利用，就有待继续看下去了。目前作物还没爬上棚架，视线看起来算是非常好。这芦笋已经很快再长出来了，感觉很快呢就可以再有绿化的效果。以上分享，谢谢收看。